秋风响，蟹脚痒。秋天最迷人的不仅仅是金灿灿的风景，还有正肥美的大螃蟹。古人对螃蟹的喜爱，从诗词中就能看出一二。蟹质鲜而肥，干而腻，白似玉而黄似金，以造色香味三者至极，更无一物可以上之。用精巧的工具加上时间的沉淀，将这么多的螃蟹风味融合在一起。再取一份蟹黄，融入面条里，这绵密鲜香的蟹黄看着就让人满足。虽然到了秋天，但是秋老虎还是很厉害的，长时间的拆蟹还没有破坏口感。多亏了米家冰箱 Pro 法式品鉴，这个是我最经常用的抽屉，各种食材都可以通过3档变温调整至合适食材的温度，还有酸系统可以做到精准控温，保鲜效果更好。你看这些水果蔬菜放了好几天，还跟刚摘下来一样新鲜。平时做饭很频繁，囤了好多东西，这个冰箱冷藏冷冻都有离子净化，就像装了台空气净化机。平时就算不用保鲜膜也不容易串味。约 0.52 平方米的小占地，却能装下508升的大容积。像带鱼这种长条海鲜也很好放，主要是颜值也很高，全干吃的面板更耐刮蹭。自古以来吃螃蟹就有喝黄酒的习惯，酒糖用黄酒过一遍，水果酒糖的比例是1比1比0.3，再加一点芒果，等到冰糖完全化了就可以喝啦。冰镇之后口感更好，杯口一点盐，一点柚子皮增加香气。浓郁的蟹黄酱包裹着面条，每一口都像一口气吃掉了一整只螃蟹。搭配上清新的柚子黄酒，这才是属于秋天的顶级享受。快，就给你爱人吃吧。